所有油呢都是要换掉的啦。啊，这个车有一点小问题啊，唯一的问题就是在这个地方会有点锈渍。这个机脚胶是有问题了，我刚刚已经买了机脚胶和波箱胶，我都买了。哇，真的很贵啊，吉姆尼的配件。隔了几天，我又来到了涛哥的这个维修厂啊。那现在这一台我的吉姆尼又有出现了一些新的问题。首先就是空调，这个氟利安完全就漏掉了。什么问题呢？原来以为可能会不会是这个压缩机坏了，或者是里面那个一些按钮坏了，但不是。因为我们涛哥也有一个吉姆尼嘛，所以他比较熟。最先检查就是这条管是空调的高压管啊。这个高压管呢是经常会出现渗漏的，是一个设计上的缺陷。那原厂件呢就比较难找了，现在的话就是准备拿出去加工，重新加工一条啊，希望就定它啊。那接着还有就是这个皮带，2条皮带都是已经老化掉了，现在就赶紧让这个汽修厂的小朋友帮我们送过来啊。现在换的就是我们的红筒减震啊 ，KYB 的红筒。那红筒属于一种原厂高度的加强型减震啊。按照 KYB 的说法是属于单筒设计的。单筒设计的好处呢，就是相对来说耐久性会比较好一点，更可靠，抗高温啊。整体性能是比原厂的那种会好很多。我们可以看到它其实也比原厂粗很多，这支镜啊，里面可以存放的油会更多。因为它的那个温度会比较低一些，就运行的时候的温度，所以那个油也不容易劣化啊，这就是它的优势。价格的话不贵啊，2000块钱不到就可以了。上次说的那个机脚胶，还有那个变速箱的那个胶呢，都买了回来了。这几个都是原厂的哈，原厂的。它其实只有3块胶，这个是波箱的啊，然后这2块呢就是发动机的，大家都是原厂的啊，大家可以看看。其实一个很简单的东西啊，也没有液压，也没有什么，就是一个胶啊，但是很贵啊，这3个东西花了差不多800块钱，所以吉姆尼的东西真是可以跟奔驰、宝马相提并论啊。包括刚刚我说的那个2条皮带，如果换回就是铃木原厂的话，报价要接近600块啊，还没有算工时啊。这已经龟裂了那个皮带。那现在用回那个日本三星的皮带的话呢，就只是60块钱一条啊，就总共120就搞定了。这个点火线圈，我现在买的这个其实是宇苑原厂的，其实也是一个日本的品牌来的，对。但是如果是原厂的那个叫做说吉姆尼的呢，就很贵了。这2条线加上这个点火线圈，2个点火线圈的话要1500多吧，好像是。那这个的话一套其实只要500多块钱就可以了。那其实它这个吉姆尼的 M13还是比较的落后啊，机器。它不是用独立点火，如果独立点火是每一个缸有一个这个东西的。那它比那种普通的分火盘要好一点，它是有2个点火线圈，再配2条线，搭4缸啊。这是有些人呢也去改了那种独立点火，但是好像说可靠性一般般，所以我还是用回原厂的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它的点火线圈是2个线圈再配2条线，就不是独立点火来的。这台机器呢皮实耐用，但是技术含量就真的是不高了啊。不过这一款还是有 VVT 的，就是有那可变气门的。很省油，那技术吗？100公里油耗去到了10.5升啊。右边是原厂的，现在这个是新买的宇苑的，但其实是通用的，外观上是有一点点区别，小区别，但是用是没有问题的。换就很快，扭几颗螺丝就搞定了。这些螺丝口都是完全一样的啊，没问题。刚刚把车打着了，这一点都不抖了。原来是抖得比较厉害，因为那个机脚胶还有这个波箱胶都老化了，都虚位太大了，现在是完全不抖了啊。然后空调也重新修整过了，把漏氟利安的那个管呢，胶管是换掉了啊。现在看还是挺凉快的。其实这一个车回来的时候，这个雨刮是 OK 的，其实也没有问题，就刮起来还挺干净。
但是我不喜欢它是什么呢？它给它升级成了一个叫做无骨雨刮，因为这个无骨雨刮说句老实话就跟我们这台车就不搭调嘛。我们这个车是90年代的产物，怎么可以用无骨雨刮呢？所以我就换回这个哈。这个是 NWB 可能很多朋友就不太熟悉，它是一个日本的品牌，但是它其实是帮电装做代工的。大多数的日系车原厂出来的雨刮就是这个品牌啊，对 ，NWB， 你是可以直接单独换这个胶条的，但是没必要啦，这个3个加起来也就是100块钱这样啊，就是前面2个加上后面都已经有的了啊。那我先换一换 ，OK， 搞定啊，非常快的速度搞定它。是不是这样才有这个90年代的味道啊？这样的雨刮才是90年代的车嘛，对不对？换完轮胎还有避震器以后，过来做这个4轮定位啊。现在准备换的就是这一台啊。我们现在遇到了一个最大的困难啊。